要找你倒转来。干物件，不能问到大，给你上命命。上紧哦，谢阿老，我袂带伊倒转去啊，阿娘，我带伊倒转来再来呀。行，我会去。杨顺，你跟我讲，你一贯中，都袂吞吞倒倒，今晚是不是讨我性命？我再跟倒你走。消磨性，阿娘你卖烦恼啦，万行代志哦，我会叫人去探听啦，绝对无代志啦吼。走，你咪要气死我！你把手放下来，妈妈看看这尔无情无义的人。好啦，公公要骂嘛爱我来骂嘛，你敢骂到这歹气？阿妈，你讲伊是你的亲生仔，伊对你这尔不好，我甲讲着你，伊就随避免，这种囝你何必来叫我去救伊？到底什么原因啊？啊？是啊，你去救阮阿兄，倒转来就发这大个性地。你当初时是讲过阮阿兄要救过你，爱性命危险，你嘛真欢喜要救伊啊。总算来当平安，应该人是爱喜出望外。为什么你这生气？你无了解，虽然我救伊的性命，我嘛是抱着要报恩，也毋过咧，救伊了后，伊甲我问起，伊要甲我说多少？当然，这个温情是阿姆的功劳，若不是阿姆你啼啼叩叩，唔甘你这个囝，我看伊了解你了后，对你的前景完全都拢无友好自信。伊声声告告，伊讲你唔是伊的老母，伊唔是伊的亲生囝。你猜忌不猜忌？莫怪阮囝会讲我安尼，其实我的囝真友好，唔是他像你讲。伊若友好，伊哪会对你安尼？二十年前，因为阮两个后生卖无钱的老爸，来拖拖扯扯带去卖。迄当时我正着急，我是一个两脚查某，我为着要保囝性命，手下拄好举一支小刀，想袂到甲我错手，为着顾囝的安全，才害死翁婿。拄好起来，伊看到，伊才会对我误解。阿娘，这拢是过去咯。阿娘，你讲你叫我老母啊？是嘞，我唔知影。有时阵我昏天真少昏，我即马看，我就看你害死阮老爸，我才这么受气。过来，你是为着要保护阮兄弟？袂晓惊人心，我了解你紧去啦。阿娘，严哥小弟痛紧啊！阿兄，我就是分手。阿娘，这道理这拢是我误会。若是伊无讲你的处境，我也袂当了解讲你一个小。今仔日话你倒转来，甲阿娘相认，阿娘上该欢喜。若是伊把你这个囝当倒转来，你敢知影？真是有影，咱一家当团圆。你好孙，快好孙！报告，你个蔡店查某叫高金龙了伊啊！这是为何？还有，你是讲什么人哦？阿个朱金龙啊，哪样的查某伊个啦？等你的消息。
我代志你做错，你是占死人，你是占死，臭小鬼，今日是你家己出汗，我给你乌苗头嘞，乌苗头。
做油的官司，是安怎你才会这么死啊？你若无信了我这老母，敢会卡骂？自古以来，是你这个恶法里爹送我这个白花礼呢？水哪会倒头流？该死的人是我，不是你这个少年。阿母知影你细汉的时阵，上爱吃阿母亲身花过菜包，当然老就无好。会记得我较早少年，我安怎母我都袂记啊。即摆一个老啊，我紧紧仔有骂一个，毋是脚酸着肩胛酸，我着腰疼到要死。啊，毋过阿母欢喜，为着你我死活我着看看话。看看暖，我妈妈的滋味的菜包饼，你吃，你紧吃。啊，若无阿母会足伤心的。来啦，我甲你吃。阿母，我怎么累？我怎么累？你爱吃啊？是我不好。阿母，我求你。我今仔日求你，你吃无，你也会好奇的啦。我吃，我吃。我想过了，想贼婆。互相出钱，将你押到收车，等你押好。真放松。李文天，哎，曾经吃夜包哦。虽然你难得过这个时节，也唔过你手大耍足，嘛是身上有罪，互相有出钱，需要你发配充军。拜托，卖怪受风啦，妥协好唔好？你敢会当我咧做选对了遐？对了，将军哦，要到将军啊！你若讲无爱较远个，就偏偏要让你出国啦！要去三岛出国啦，爱隔离啊！再准去啦！到这才好哦，换人去坐飞机哦。好啦，我活命总比死较好啦。安尼哦，我就要来将军啊！无你，逐个月拢配肉包我食。你毋是足不好哦？你怎么阁会叫安尼哦？我知影，阮阿娘要拜是为着我，一切拢是误会，关键所我唔对。你有讲哦？有啦。安尼我好人做到底，哎，将军哦，迄鸡汤是袂当咸，是武汉面糕哦。哈？武器多行，武器多啊！安尼想过凶啊啦？对啊。你叫我来，又记袂着嘞？放心啦，我袂会做出错单的啦。我百几岁。三德是本宫的所在，我会当哦，看在你有友好之心，互你做驸马。驸马，小戴，没意思。做什么？做什么啦？驸马，你是爸爸啦？你兄弟人唔听无你啦？做咩啦？你去做狗咧？做咩？你有读书？你个囝仔啦？我来去你遐做驸马，唔对啊！下来借问下吼，啊，恁咧公主嘛？什么公主哦？八宝公主，嘿，三德公主，对对啊，什么大正公主？刚我一个人，你是公主？安怎是嘛？啊，我做驸马就是要娶你哦。是你让我招好嘛？凊彩啦，卖死着。莫遐啦，来偷笑啊！恁死搁娶着，你当然爱笑啊！又甲我讲过，你这人的班儿对无？你哪会捌伊啦？啊，当初时哦，伊是我救伊的，伊若是无食，哪会当安然自在？原来是安尼哦。好啦，
用尽心机，你就是要爱我就对了啦。是我爱你，你哦较水面嘞，你甲我喜人当然你爱甲我负责啦。好啦，莫非是咱两有缘分？安尼啊，你我免捡你爱乖啊。好教噻。阿妈，啊你一个会当团圆啊？往我的代志，我要等等来山上，我想嘛已经报啊。你是我救命恩情人嘞，一切拢是你给我斗帮忙的哦。你看你一个团圆，我就欢喜啊。我阁有师傅哩咧山顶哩咧等我，我要来找伊啊。个人在等你哦。对啊，苏师傅。你师傅啥宝啥宝呀？啥宝呀？少年人哪位啊？哪位？安尼拄好，我的本钱搁伫个，你袂用去咯。啥我袂用去，你骗我的感情，你免跟我疗伤吗？我袂用来跟你疗伤，我也无欺骗你啊，我就是欺骗你。啊，遐你刚才讲哦，当初是去庙寺甲我喜人，头我讲我真君子，后来讲我伪君子，伊若在点点我，讲我无面子，你来替我讨公道啦。对啊，哈。我才会鬼神卖命，其实我一名正是叫做雷秋松。原来你叫做雷秋松哦。对哦。为啥底下讲负责啦？啊，我嘛有爱伊啊。咋讲就好啊嘛。你这样是安怎啦？就拄啊靠我这个，你靠袂着。我就偷台就安尼台，我拢无一个人甲错，不怪我的上司。阿兄，这是你的路财，让你处理啦。好了，别哭啦，等韩志大汉再嫁你啦。哦，就是我等韩志，我会见到啊。我是怕等到你就臭冤枉啦。过来啦，宝宝。哎，介是安尼甲你称呼，我要倒转去三道，你有想要跟我去啊无？我也是住喺高阳地，较惯势啊。是啦，不要紧，阿娘是我的，伊有我的思想，两个也来回来见阮阿娘，有闲嘛当带你出国来佚佗。安尼也好啦。你也是一家团圆啦，阿娘，从今以后你到安乡晚年，我这细细甲你照顾。阿兄，你虽然讲要出国去住吼，你上届无嘛爱留住，才住了哦三个月才当走。安尼哟，我你讲，阮某若无意见，我拢无反对。啊，大家拢有咧食肉包哦、喔。阿娘是话啦。啊，我最近就会静起来，唔免啦，我知这是阮阿娘爱心，因为我会放在我心肝底。你也好，有好宝宝，我会甲阮父王讲啊。啊，无你就留住遮。倒流三个月，我今年办了团圆酒，一家大团圆啦！后头明天再去庆祝。